希望你看我的影片有快乐美好的一天。嗨，我是鱼之兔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来。今天的影片的内容是，我又来当跟风仔啦，哈哈哈。这个影片的内容是很多人都拍过的，是谁谁谁的超能力，几个超能力。那我要来做我的版本，就是鱼之兔的五个超能力。喜欢影片的话，不要忘了给我订阅、按赞、留言、分享哦。也不要忘了爱搜鱼之兔，可以看到我更多的不一样的内容哦。那就来看今天的影片的内容咯。我的五个超能力by鱼之兔。第一个就是不怕打针，从小的时候就是这样子。比如说啊，小的时候不是都要去打那些预防针吗？那时候的护理师都会叫你说，哎，乖乖要痛一下就好咯，然后不要哭啊之类的。然后我妈就说，每次带你去打针你也都不会哭啊，你就是不怕打针这样子啊。尤其是我最近啊，就是有去看中医，那中医都会去针灸，针灸的时候医生都会叫你吸口气，他要针了，然后我就针，然后都没有什么感觉。然后我在做就是推拿的时候啊，就有人说，哦，他被针得很痛很痛啊，可是我都没什么感觉，就啊有东西插进去，就这样子打针，我真的没有什么感觉，就觉得说就打针啊，也不会痛什么。所以啊，我不怎么怕打针，这应该是很多人想要的超能力吧。第二个就是我的行动力很强，我觉得这个不错，哎，这个我好像可以做，那我就去做了。我不会管说啊，我一定要做得很完美怎样的，我都会先去行动了之后再来决定说啊，这个我喜欢吗，这个我不喜欢吗，这个我可以吗，这个我不可以吗，我觉得不错，这个我好像可以做，我就去做了。第三个，我不喜欢复杂，我喜欢把复杂的东西变成简单。能简单为什么要复杂呢？在这个例子就是说，人家说图片啊封面一定要用那个图片的编辑软体来去做，我就偏不啊，我就用影片编辑来去做。那因为我在这样子，我就可以把一个很复杂的东西变成很简单，我用影片编辑就可以做一个完全不用裁接的封面，然后也不用说我再去找另外一个软体之类的。所以啊，我就是喜欢把复杂变成简单，我会很想说，诶，比如说这件事情很复杂，那我就会想要把它简单化，我就是想要把它简单化，我就不喜欢复杂。第四个就是我很会应用内化，比如说我学到了 ABCDEF 的东西，那我就会想说把这几个东西把它结合起来，看可不可以一起应用。有些人他学到 ABCDEF 可能就是只会单一的就是学 ABCD， 他不会把它结合应用，就是在这个东西他就是用这个东西，在这个东西他就是用这个东西，他不会把它说结合应用。比如说像是心智图啦、 A40 秒思考术啊，这些可以做结合东西，但是很多人都是啊单一就是 A4 思考术或是单一就是心智图，他不会说把它做结合，但是我很会把这种东西学到的东西做结合。第五个就是我很会观察别人，我会观察别人说，哎，他的对方的喜好是怎样，或者是他不喜欢的东西是什么，或者是他的地雷在哪里。比如说有些人就是不喜欢吃海鲜啊，或者是牛肉啊之类的，我会去观察对方，然后去知道他不喜欢吃的东西，然后或者是他喜欢的东西，这样子的话你在送礼啦或者是买东西的时候都很方便，也比较不会去踩到对方的雷点。你有没有想过自己有怎样的超能力呢？可以说说你的超能力呢，或者是对影片有任何的想法和意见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互动互动哦，互动我都会给你一颗爱心爱心哦，我都会尽量的回应你哦。好，来回应一个与兔粉的问题，我在芦荟那一期用了不一样的拍摄方法，大家与兔粉认为说啊，我应该是商品这样子拿着，然后大家会看着这个商品，或者是商品朝着我这边来，会是比较好一点点的一个视角。但那一天我的一个想法是因为我架了脚架，那我商品给你们看，就是因为这是我的东西朝着镜头上面，
那有一种就是想要营造说，哎，我把这个东西拿给你看的那种感觉，而不是说朝着我的话，你要看着我，然后才会看到这个商品，那个视角感觉是不一样的。所以我朝着那样子的方向，而且如果我这样子拿着商品，你会觉得你的那个感觉是要看我还是看这个商品的感觉，那个焦距不会是在商品的上面，所以我会是那样子拍摄。那我也有做这种俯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拍摄，这样子拍摄。但因为那是我单手来拍摄，我没有买三轴稳定器，所以这样子的拍摄的话会显得我手抖。那反正我都已经架脚架了，所以我觉得说那一天那个拍摄我觉得感觉还不错，可以让焦距完全都是在商品的上面，因为毕竟我是介绍商品，不是介绍我这个人。 OK， 所以我才会有那一天这样子的拍摄。那不管怎样的拍摄，我就是多尝试嘛，反正尝试看看哪个觉得好就好。那这样子啊，就你会去看说，哎，到底去揣摩不一样的拍摄的方法，然后就是找到适合的方法。所以这也没有对与错，或者是说，哎，觉得怎样就是怎样。有什么想法和意见也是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我会去看看，然后去尝试不一样的拍摄的方法。好，这就是回答哪位 YouTuber 的问题哦。影片结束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不要忘了给我订阅、按赞、留言、分享，也不要忘了开启旁边的小铃铛，按全部通知，才可以接收到我频道的最新更新。也不要忘了爱搜鱼一只兔，可以搜寻到我不一样的生活哦。我是鱼一只兔，希望你看我的影片有快乐美好的一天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了，拜拜。